各位亲亲们，你们好，我是芳芳。今天呢是八一建军节，那么我漫步在我们太原的街头呢，发现有这么一支合唱团，他们唱的这个歌曲内容呢让我非常的感动，我们过去听听他们在唱什么呢。节奏了，旁边那个大爷偷偷的笑了。情怀够浓郁吧。好了，咱们今天的视频呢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